第一印象决定你是被捧上天还是打入冷宫。心理学家所罗门·阿西做过个超有趣的实验，他先用6个形容词描述一个人：聪明的、勤奋的、冲动的、挑剔的、顽固的、善妒的。接着他把词序调了个头，换成善妒的、顽固的、挑剔的、冲动的、勤奋的、聪明的。结果呢，大家对第一个描述的人觉得他聪明又靠谱，对第二个却觉得他有点烦人。为啥？因为大脑这玩意儿一旦先收到好信号，后面啥都往好处想。要是先碰上坏词，先出痘都变成缺点了。生活里到处都是这种例子，比如新官上任3把火，头3天就得亮出个好态度。再比如做汇报，开场白要是太干巴，领导可能直接想关电脑。我有个朋友，第一次面试时紧张的手抖，结果一进门就笑嘻嘻说您好，很高兴见到您。HR 直接给了个大赞，最后成功入职，甚至相亲时第1句话就决定和对方要不要继续聊。你今天这发型真精神，比你吃饭了吗强1万倍。这个理论提醒我们，第一印象管理太关键了。下次面试，除了穿得体，记得多微笑，多点头表示倾听。HR 会觉得你是个好合作的人，offer 概率直接翻倍。搞定这个知识点，你就能在社交场合玩转第一印象。